日本狂抛美债后，中国也出手了，美联储最大幅度加息，原来敌人在它的内部。各位网友大家好，我是卢忠诚，欢迎来到忠诚 Talk。 今天我们要聊聊美联储21世纪最大幅度加息，两个最大债主集体动手抛售千亿美元国债，拜登祸不单行啊，中期选举怕是不保了。先说点真实的事儿，最近拜登政府的动作有点多，因为美国中期选举快到了，拜登国内国外环视一周啊，发现烂摊子太多了。先不提拜登的对华战略没啥效果，光是俄乌冲突的泥潭，以及屡次刷新记录的国内通胀率，就够拜登着急上火的了。所以拜登啊，必须得在中期选举前把能够解决的烂摊子都解决掉，不然这总统的位子怕是要被架空了。国际社会上的烂摊子啊，拜登一时半会儿算是解决不了了，那就只能从降低国内的通胀率，压低国内油气价格入手，毕竟只有这样支持率才可能提升。那如何降低国内的通胀呢？拜登给了美联储一个眼神，美联储呢也是十分上道，立马宣布大幅加息75个基点，这也成为美国自1994年以来的最大幅度的加息。这可能也是拜登唯一能想出来的降低通胀的方法了。毕竟加息这种以收割其他国家来救自己的，本身就是美国过去几十年来经常玩的金融套路了。这也是为什么美国天天满世界拱火的原因之一啊！加息和挑起国际动荡，才能让国际资本回流美国，接盘美国国债。那既然美国为了救自己要收割其他国家，哪些国家会首当其冲呢？最近日元的大幅贬值啊，就是被美国收割的直接结果。日本作为一个资源进口大国，日元贬值对日本的伤害非常大。日本已经连续9个月贸易逆差了。其实啊，只要美国开始全世界范围收割啊，必然会先在日本身上砍一刀啊。但老话说啊，人倒霉起来啊，喝凉水都塞牙。拜登现在就是这么个状况。早前美国国债历史性崩溃，美国怎么都想不到背后的元凶竟然是自己的小弟日本人。美国原以为日本作为自己的亚太的马前卒啊，不说是忠心耿耿，那也是说一不二的，但亲兄弟还明算账，日本看美国通胀屡破新高，自家的日元也是跌个不停，国家债务啊已经超过 GDP 的 250% 了，那还顾得上美国啊？作为美国最大的债主，日本二话不说就抛售了740亿美元的国债，直接导致美债高台跳水。美国本想着通过加息来给美国国债接盘，但没想到日本这么一出啊，更让美国没有想到的是啊，继日本狂抛美国国债之后啊，中国也出手了。据美国财政部最新的国债数据显示啊，中国目前持有的美国国债达到了多年来的历史新低，余额仅为1万亿美元多一点，一个月就抛售了360多亿美元，这也只能说是美国自作自受啊。中国此次减持美债，很可能是为了减少美联储加息带来的损失，哪有美国全世界收割，债主反而要可能亏钱的道理呢？前面说了，拜登要从两点入手，通胀是一方面，油气价格是另一方面，所以我们最近能看到拜登是求爷爷告奶奶，7月份又将前往中东访问沙特，早前还减少了对委内瑞拉的制裁，甚至不惜委曲求全买俄罗斯的原油，还打算从美国战略石油储备中啊，每天释放10亿桶原油。但折腾了半天啊，美国国内的油价反而越来越高。这时候拜登才恍然大悟啊，原来敌人在内部啊。据财联社报道称啊，一方面美国国内石油价格居高不下，另一方面美国的炼油公司们却赚得盆满钵满。从2月份至今啊，美国炼油公司的利润已经翻了3倍。为此啊，拜登无奈地特意写了一封亲笔信，称希望这些炼油公司们啊成为爱国者，而不是要在国家苦难的时候发大财。显而易见啊，拜登本以为国际上的烂摊子解决不了，还能管管国内的，但事实摆在他眼前啊，拜登所做的一切都是白费力气。之前挖的坑啊太大了，现在自己掉进去了，怎么都爬不出来了，现在落得个自作自受的下场。好，各位网友，今天我们的话题就聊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